年前，不少诊所人满为患，排队的病患一个个咳不停。疾管署统计，上周新冠肺炎新增567例，死亡65例，创下近5个月新高。类流感就诊人次则有12.3万，创近10年同期次高。有医生说，门诊求诊病患人数多出30%到50%，在门诊快筛到手软，家中只要一人中标，几乎全家都会沦陷。咳嗽啦、发烧啦、畏寒，家里面有人感染，最好就是自我管理，没有发烧，没有传染现象，戴口罩、勤洗手为主了。春节连假8号开跑，多数医院在9号除夕到13号初4停止或减少看诊，直到14号初5之后才陆续恢复正常。至于门诊则大约40%有看诊，药局也有56%营业。台北市卫生局统计，春节连假期间，台大、长庚、三军总医院等22家医院都有24小时开设急诊。另外，全台春节期间，156间医疗院所初1到初3开设呼吸道传染病特别门诊，民众可以透过健康存折 App 查询。不过还是要避免农历春节身体不适却不方便就医，医师建议常备药物先准备好。一般我们会比较建议一些退烧药或止痛药，这样就可以的。至于快筛试剂来讲，备一下是比较好一点，可以先排除它是不是新冠，因为新冠它临床的症状跟流感很像。即将迎来春节假期，不少民众才想起要赶快打疫苗。上周 XBB 疫苗就有19.7万人接种，创下去年9月底开打以来的单周纪录。不过感染科医师提醒，打完疫苗2周才会产生保护力，现在打只能赶上春节后的第2波高峰。现在戴口罩、喷酒精才保险。记者于盛行曹文宁台北报道。我是陈志根。从踩在风灾的坍方断桥，到卫星云图背后的天气预报，棚内棚外的采访播报经验持续冲击火花，督促我报道真相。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